想不到我许文强又回到上海滩。今天的上海滩看到的只是日本人的欺凌杀戮，国仇家恨，我应该怎么做呢？当然，你来。是徐大哥，你有什么吩咐？我托你办的事，你办好了吗？都办好了。我已打听到冯继尧现在就躲在百乐门，而丁力等会回到那边跟他会合。白了，他们倒是风流快活。好，我今晚跟他们算个总账。到了，我先走。徐大哥，等一下，你的枪。到了，你真的是个好兄弟。这几天上海滩会有大事，你要躲起来，留下有用积蓄，为国家所用，知道吗？是徐大哥，保重。我一个女流之辈，我可以做什么呢？亲爱的天父，你是信实不变的神。自从我相信了你，跟随了你以后，你没有一天离开过我。你是我最知心的朋友，你为我分担了一切的困难。求你使我明白，我应该和可以做些什么。求你赐我力量和爱心，来完成你给我的使命。徐大哥，我知道你还没有死，无论你人在何处，我求上帝保护你，给你平安，还有，希望你早日找到一位与你相爱的妻子。阿丽，你来。晨晨，什么事？我要你陪我去找我爹，我要亲自劝他收手，不要再在江湖上混了。他应该为国家民族尽一点力的。晨晨，不行，现在上海很乱，很不安全，还有连冯大爷都不敢公开露面，你还是留在家里。不，阿丽，我知道我爹已经躲了起来，但旁人不知道他在哪里，你一定知道的。更何况我有你保护啊，没有人可以伤害我的。这个……不要再这个那个了。如果你真的爱我的话，你就陪我走这一次。那我准备撤。哼，我冯敬尧一生呼风唤雨，一手绝篇，眼看着潮起潮落，涛生涛灭，真是滚滚长江东逝水，淘尽多少英雄。山海滩，山海滩都在我的手中，但如今却落了陪我喝酒的人都没有。我有黄金万两，却买不到心中的平安。每天东躲西藏，怕有人害我。我是成功了吗？或者是失败了？爹，你是失败了。强强，你怎么来了？外面那么乱，好危险啊！阿丽，我不是教你好好的在家保护强强吗？是晨晨他……算了，那强强，既然来了，快坐上，陪爹喝一杯。爹，
我不是来陪你喝酒的，我是来告诉你，你没有成功。我知道你出身寒微，怕别人看不起你，所以你不择手段的拼命的往上爬。你利用了许大哥的铁血丹心和丁力的永不言败，来为你打下了江山。之后，却又怕许大哥的才华能力比你高，有一日会取代你的地位。你明知道我和丁力没有感情，却把我像商品交易一样的送给了丁力，要威胁丁力除去许大哥，又怕许大哥的人来找你报仇。爹，你有钱有势，但却没有平安，因为你不懂得爱，你的心里只有恨，所以你不快乐，你不是一个成功的人。晨晨，你说的对。最近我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，但是当没有一个人爱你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去爱别人呢？爹，你可以学耶稣基督一样啊。耶稣，他就是当我们还是罪人和还没有认识他的时候，就先爱了我们，为我们而死，使我们得到永生。耶稣为我们死。晨晨，我一把年纪，又是满身罪恶，有谁愿意为我死呢？我现在才来学爱，会不会太晚了一点？当然太晚了。大哥，全部不许动，走，举起来。丁力，我知道你有带枪，把枪拿出来，放在桌上，用左手2根手指。晨晨，这里没有你的事，你先出去。我今天要跟冯金瑶算一算账。许大哥，差差留人。晨晨，你先出去，这里有我会拼死的保护冯大爷的。许大哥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因为我太爱倾城了，所以才会接受了冯大爷的条件，逼你走的。你怪就怪我吧。冯大爷1把年纪，外面的兄弟们都只是听我一个，他已经没办法再兴风作浪的了。我是个畜人，我不会讲话，但是我知道，如果冯大爷有什么事的话，晨晨会很伤心。为了晨晨，我愿意代替冯大爷死，你就杀了我吧。许大哥，我知道你是个好汉，你答应了的事就一定会做得到。现在请你答应我，你杀了我之后，你把冯大爷放走，还有，你要好好的对晨晨。不行，许大哥，你不能杀丁力，也不能杀我爹啊！我是我爹的女儿，他与我有生育之恩、教养之义，再恩再义，我都应该一命还他的一命。丁力是我丈夫，我既然嫁给了他，就要好好的爱他。他还年轻，还可以为国家民族尽一点力啊！我虽然是一个弱女子，但我也懂得一女不能侍二夫的道理。他要是死了，我也不能独活。所以，如果你一定要杀一个人的话，你就杀了我吧。等等，我有话说。文强，我记得我以前是怎样喊你的。文强，许家用也是我才是罪恶的根源。我一生只知道追求权力、富贵，我以为我得到之后，我就